好，今天给家人们分享的依然是一套燃脂操，瘦掉我们的全身。开始动作一，抬手，抬手臂，抬脚，肚子向内收，核心收紧，我们的双手自然的向前摆臂，膝盖尽量的向上抬高。好，跳起来。我们的动作课程啊，都是有动态和静态的。那么如果说大体重的家人，我们就老老实实保持一个静态的运动就可以了。好，小体重的家人跟着亮掌，蹦起来，蹦起来，加快我们燃脂的一个速率。我们都知道，脂肪呢是通过我们的呼吸排出去的。好，保持一个运动节奏。核心收紧，背部挺直，鼻子吸，嘴巴吐，把我们跳得高一些，让减肥的速度加快。好，动作节奏不要乱。好，休息一下，接着我们做下一个动作，提膝的同时将我们的手臂上摆。同样跳得高一些，背部挺直，手臂应该是会有一点感觉了吧？还有一点要注意，就是我们的肚子一定要向内收的。同样大体重下，我们将双手、双脚做一个静态的就可以了。一套动作下来，整个人会感觉特别的累，特别的舒服。OK， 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每天4组，每组30个，你学了没有？学的话，欢迎给我点个赞，下期再见。